你知道俄阿米索现在一碗要多少钱？俄阿米索大概20块左右吧，20块左右吧。哪有？食米唔知米价，即摆上毛了嘛，35块、50块啊。那大碗啊，那大碗啊。组长，我请问一下，这个五倍券上路了以后，对整个国内的经济成长有什么影响？根据国外会的报告说，他们会有经济效益2000亿。我尊重他的说法。2000亿啊？对。那这个金额大不大？这个蛮大的啊，已经占了。那这个金额那么大，会不会这个滚滚的消费券动起滚动了以后啊，那间接又带动了很多的价格的飙涨？比如说俄米索，我记得以前一碗大概15块、20块可以吃得到。你知道俄米索现在一碗要多少钱？什么东西？俄米索。俄米索大概20块左右吧。哪有？假币唔知咪给？假俄米索唔知俄米索还计小？即摆上毛了嘛，35块、50块啊。对，那大碗碗呢？组长，所以消费券一起来了，就一带动。那我本来我卖45块的，我干脆瞬间就调50块，因为消费者也比较不会计较那5块啊。我就悄悄的、无声无息的，趁着五倍券的开始启动，我就调高。那请问组长，他们这样东调西调，偷偷摸摸，趁着消费者不注意，给减调进。调高，那主计长的态度是怎么样？那个物价我们尊重市场制度，所以他可以调，不能够，我们不能够去管他。